呼不会要人命，可是如果变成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，那就衍生非常多的问题哦，就像是代谢疾病、心血管疾病、高血压、记忆力，甚至男性呢还会有可能会有性功能障碍。如果害怕手术，那我们可以选择比较非侵入式的方式，就是我们的止鼾雷射，同样也可以达到改善打呼的效果。止鼾雷射呢，它其实就是作用在我们口腔、软腭跟悬壶穴之间，用雷射呢去把软组织做加热，达到收缩的效果。而单次治疗呢，只需要10到15分钟，这样子呢其实非常方便，不像传统手术需要做到3、4个小时。止鼾雷射呢，适合轻度到中度的打呼患者。疗程次数建议需要6次到8次，每次间隔1个礼拜。我是林伟杰医师，我在台中中心诚信诊所。如果你有以上的问题，欢迎来找我。